我是一只绿茶精。天雷渡劫失败后，我穿到一个被霸凌的小可怜身上，看着眼前茶里茶气的霸凌者，我笑了。就你这段位，还敢在祖师爷面前秀呢？家人们，关注艺术太苦了，好不好吗？求求你们啦，拜托拜托！小易每天分享不一样的小说故事哦，希望大家能点赞支持。正文现在开始。苏曼，把头再抬得高一点，快，让我们看看你脸上的丑女2个字。耳边是尖锐的嘲讽，我睁开眼就看见四周好多学生模样的人拿着手机对我狂拍。记忆涌来，我才反应过来，我这是渡劫失败，穿到一个叫苏曼的女孩身上了。说来这苏曼可真是个小可怜，妈妈病重去世，葬礼还没办，爸爸就带着别的女人和私生女登堂入室。她在家受尽委屈还不够，在学校里也被大家当作欺负取乐的对象。他们把她的书包剪烂，在她身上写脏话，把她推进下水沟。今天他们在她脸上写上丑女2个字，按在地上拍照。苏曼终于绝望了，彻底放弃求生意志，这才让我的灵魂钻了空。我刚消化完所有信息，头发就被人一把扯起。抬头，我看见一张浓妆艳抹却不咋好看的脸，是学校的小太妹李思思。她对着我破口大骂：“苏曼，你这个贱种，你妈妈破坏小雅的家庭，你就该去死。”苏小雅就是我同父异母的妹妹。原主苏曼被霸凌不是没原因的，是因为苏小雅在学校颠倒黑白，说苏曼的妈妈破坏她的家庭，这才让苏曼被欺负。只见苏小雅在旁边泪眼婆娑，楚楚可怜的开口：“思思，你不要这样对姐姐，虽然姐姐的妈妈破坏了我的家庭，但姐姐她是无辜的呀。”我一挑眉，哟呵，这是碰上同类了。只可惜就这段位还敢在你祖师爷面前撒野。李思思还在扯着我的头发大喊：“苏曼，要我放过你？可以呀，说2句我和我妈不要脸，我们就放过你。”我抬头对着李思思还真张开了嘴，却不是说什么我不要脸，而是对着李思思的脸一阵狂咳，嗨嗨，唾沫星子都喷她脸上那种。李思思立刻松开我，气得大骂：“苏曼，你干嘛？”我一屁股坐在地上，虚弱的捂住嘴：“抱歉啊，我刚从门口奶茶店回来，就有点发热咳嗽。”哦，对，我听说门口那奶茶店小哥刚被确认为密接呢。密接2字一出，全场人都吓坏了。李思思更是面如土色。你，他气得想骂人，却又不敢靠近我，赶紧冲向厕所去洗脸。我慢条斯理地站起来，谁还想拍我呀？四周的人一哄而散，包括我那便宜妹妹苏小雅。空荡荡的走廊上只剩下我一个人。我看向旁边玻璃窗里自己这副身体的倒影，别说这苏曼倒是长了一张绝世小白花的脸，只可惜她没好好利用。放心吧，我对着倒影里的女孩喃喃：“既然用了你的身子，那些欺负过你的人，我绝不会放过。”洗干净了脸上的字，我准备回家，但没想到路过校门口的时候，我就听见一道愤怒的声音：“苏曼！”我一抬头就看见是李思思和苏小雅一群人。李思思气得脸色扭曲：“苏曼，你竟然敢骗我！门口奶茶店根本没什么密接。”我本来就没指望这事儿能坑李思思多久，因此坦荡道：“是啊，我骗你的。”你……李思思气得想来扇我耳光，可她的小跟班却突然拉住她：“思思，陆池学长！”我一抬头就看见校门口走出来一行男生，最扎眼的是领头那个，清秀英俊，身姿挺拔，是校草陆池。陆池是校董的外孙，长得好，家世好，成绩好，是学校里大部分女生的男神。我瞥了眼李思思和苏小雅，哟，2人都脸红了，估计是我们这围了太多人。陆池往我们这看了眼，李思思立刻激动的脸都红了。苏小雅赶紧抓住机会开口：“思思，陆池学长在看你呢。”李思思的脸顿时更红，高兴的刚想说哪有，不想我就突然开口：“是吗？我以为陆池学长是在看小雅呢。”他们这才把目光落在我身上。苏小雅眼底闪过慌乱：“姐姐，你胡说什么呢？不是你告诉我的吗？”我无辜地看着苏小雅：“你自己在家里说你最近加了陆池学长的微信，和他聊得很高兴呢。”我可没撒谎。苏小雅的却是偷偷搞来了陆池的微信，想慢慢攻略他。原主也是在家无意间听见他嗲嗲的跟陆池发语音。我暴露完苏小雅后，赶紧故作惊慌地捂住嘴：“哎呀，小雅，我是不是不该把这件事说出来啊？”李思思此时已经顾不得看我了，她眯着眼看向苏小雅：“小雅，她说的是真的吗？”苏小雅这下是真的慌了：“当然是假的，我怎么可能去加陆池学长啊？”说着，她赶紧想拉开我：“姐姐，你别瞎说啊！”可没想到她还没碰到我的胳膊，我就夸张的大叫一声：“啊！”紧接着我整个人向后摔去，不偏不倚，刚好撞到路过的陆池怀里。陆池下意识的一把扶住我：“同学，你没事吧？”我这才轻轻抬起头来，短短1秒的功夫，我已经眼眶微红，轻咬嘴唇，带着3分委屈、3分脆弱、3分梨花带雨，还有1分的倔强：“我没事。”我轻推开他的手，抬头看向李思思他们的时候，身子已经是微微颤抖，带着恐惧。可我还是倔强昂起头，就算你们逼我，给我在我脸上写上侮辱的话，我也绝不会跟你们低头的，永不为奴。他俩一脸懵逼，很显然是不懂得这剧情怎么又突然跳回之前的脸上写字环节了。陆池却是微微皱眉，脸上写字。他抬头看向李思思他们，李思思这才回过神，赶忙解释：“没有的事。”李思思他们虽然每天都欺负我，但很显然这种事是不能让男神知道的。可我却是眼含泪花，没有的事。我努力咬着唇，不让泪水滚落。那这脸上的丑女2个字是我自己写上去的吗？说着，我抬起下巴，露出我的脸颊。我刚才把脸上的字洗掉的时候，留了一些印子。我知道涂点润肤乳能消除，但我偏不。这痕迹立刻派上用处了。我知道我这身的皮肤很白，红色的痕迹在上面显得易碎而又引人怜惜。
我果然看见陆池眼底闪过一丝不忍，他转头看向李思思的时候，眼底已经带了几分厌恶。学校是让大家学习的地方，不是让你们欺负人的地方，我希望到此为止，不然我会告诉学校。听见自己的男神对自己说这些，李思思羞愤的浑身都在发抖。至于苏小雅，她段位很显然还是比李思思要高那么一点的，早已经不知道溜到哪里去了。李思思还试图解释，陆池学长，我真的没有，可陆池都没理会他，只是又看了一眼我脸上的痕迹，皱了皱眉，最后将自己的围巾摘下来给我遮一下吧。我看着那围巾，似乎是一愣，但紧接着我小心翼翼地接过，将脑袋埋下去，轻声开口，谢谢学长。学校门口这一出，我大获全胜，但我知道苏小雅不会善罢甘休。果不其然，我回到家，一个烟灰缸就砸过来，幸好我躲得快，我抬头就看见是苏元强，我那个不要脸的爹。只见他指着我的鼻子骂，苏曼，谁让你在学校里欺负小雅的？你是怎么做姐姐的？只见苏小雅和他妈一起站在苏元强身后，苏小雅哭得一脸委屈，很显然是苏小雅又恶人先告状了，可我却没开口解释，因为我知道再厉害的绿茶手段在完全偏心的人面前也是没用的。比如苏元强，既然他无论如何都会选择站在苏小雅母女那边，那我对他浪费什么口水和演技啊？于是我不理会苏元强，只是走向餐厅。苏元强看我不理他，顿时更来气了，苏曼，你这个不孝女，我在跟你说话。他说着又想来打我，可没想到我的动作更快，我直接一把抓起餐桌上的一盘红烧肉，凉的。我二话不说就把那红烧肉从自己头顶泼下来，然后在苏元强他们震惊的目光中，我冲回门口，把空盘子一摔，打开门就大喊，爸，别打我了，我真的错了，求求你放过我吧。别看我这小身板，声音倒是中气十足，一嗓子立刻引来了左邻右舍。眼看观众到位，苏元强那边还没回过神呢，我已经一屁股坐在了地上，哭着拉住他的袖子，爸，我错了，我不该想着吃家里的肉，我知道家里的肉都是妹妹的，我不配吃，我再也不敢了，你不要打我了好不好？苏元强他们这才回过神，他气得都在发抖，你胡说什么？我们什么时候不让你吃肉了？还有我什么时候打你了？我狠狠一哆嗦，伸手抱住自己的肩膀，小声道，对，因为不让我吃肉，你也没打我。我说着否定的话，但看起来却是更可怜了。再加上我一头的红烧肉汁，还有一地烟灰缸和盘子的碎片，怎么看都是我的话比较可信。四周的邻居们看不下去了，纷纷指责起来，苏先生是吧？你这也太过分了吧，孩子长身体的年纪，你怎么不给吃肉？你看看孩子给瘦的。是啊，我知道你疼你的新老婆，可前老婆的孩子也不能随便打骂吧。大家都是邻居，对我家里的那点破事或多或少都知道。苏元强和苏小雅母女的脸都绿了，他们想解释，可偏偏平日里他们虐待原主也不是一天两天，谁会相信他们？最后居委会的人都来了，严厉斥责了苏元强。看着眼前苏元强吃了屎一样的表情，我偷偷拿起吊在领子上的一块红烧肉塞进嘴里，味道不错。我把事儿闹大后，肯定是没法在苏家继续住了。居委会一名热心阿姨提出来让我到她家住几天，可没想到当我收拾了东西到她家的时候，就看见一个高高帅帅的男生从房间里走出来。那男生看见我顿时愣住了，我也愣住了。热心阿姨已经开始介绍，来，小曼，这是我儿子傅子叶，子叶，这是小曼，他被家里欺负，要在我们家住几天，你可要好好照顾人家呀。我顿时一阵头晕目眩，不是吧，我怎么那么倒霉，偏偏住到了傅子叶家里？傅子叶是我们学校校霸，同时他喜欢苏小雅，只是苏小雅其实喜欢的是陆池，只是故意吊着傅子叶，这下可头疼了。果不其然，晚上我刚洗完澡，傅子叶就来找我麻烦了。他把我堵在浴室门口，冷冷地警告我，苏曼，我不知道你是耍了什么花样骗过了我吗？但我知道小雅才不会干欺负你的事，所以别怪我没警告你，在我家给我老实点，别想搞什么幺蛾子，你听见没？傅子叶这人其实还是有底线的，他虽然无条件相信苏小雅的鬼话，但从没真正欺负过我，哪怕现在他也就是对我进行一串校霸式的警告威胁输出罢了。他说完后就冷冷看着我，似乎在等我狡辩，可没想到我却是丝毫没为自己解释，我只是抱紧了我怀里的浴巾，抬起眼有些害怕地看着他，轻颤着睫毛开口，傅子叶，你好凶啊。傅子叶整个人僵住了，他瞪着我，好像想发火，可最后还是什么都没说出来，你反正给我安分点。最后他只能丢下这么一句毫无杀伤力的威胁，转身就走。他走得那么急，跟躲什么洪水猛兽一样，到门口的时候还不小心撞到了门。傅子叶一走，我就收起了我红彤彤的眼睛，慢条斯理地擦头发。刚才洗澡的时候我想明白了，傅子叶喜欢苏小雅，这对我来说其实未必是件坏事。他喜欢苏小雅，就代表着他喜欢这种柔弱的绿茶，那可不就是我的目标人群吗？既然苏小雅都能骗得过他，我这小眼泪一洒，还不轻松拿下。第二天我去上学，我刚在座位上坐下，李思思就过来了，她身后是哭得梨花带雨的苏小雅，她瞪着我大骂，苏曼，你昨天又欺负小雅，你怎么那么不要脸？我看着李思思，觉得这人也挺逗的，被苏小雅当枪使还不知道，苏小雅这里还在那火上浇油。思思，你别怪姐姐了，她轻声道，毕竟她现在可是有陆池学长护着呢。一说到陆池，李思思果然更加火冒三丈，特别是她看见我脖子上竟然还围着陆池给我的围巾，她更是气疯了。你这个狐狸精，谁允许你带着陆池学长的围巾的？说着她一把抢过我的围巾，还想把我拽向教室外。最后关头，我一把拉住我同桌，快速低声道，帮我去把陆池学长找过来。
我同桌很显然不想惹事，我干嘛帮你？我却微微一笑，你不帮我行呀，我就告诉班长你喜欢他。我同桌瞬间慌了，你怎么知道？我觉得好笑，就你们这些小屁孩的小心思，还逃得过我堂堂一绿茶精的眼睛？我很快被李思思拽走了。到了天台，李思思抓住我的头发就想扇我巴掌，可没想到我动作更快，直接反手就先给了他一巴掌。啪！那巴掌又脆又响，李思思直接被扇得摔在地上。她捂着脸震惊抬头，气的声音都开始发抖。苏曼，你竟然敢打我！她说着冲上来想跟我拼命，我却是把手指放在嘴边嘘了一声，别急，想打我，等会再动手。李思思给我整懵逼了，等什么？我笑眯眯看着她，等观众呀。话音落下，我就听见门外传来熟悉的声音。我立刻一屁股坐在了地上，把自己头发抓乱，又摸出早就放在口袋里的腮红，朝着脸上一抹。我这一系列动作行云流水，看得李思思他们目瞪口呆，而我却是没给他们反应的时间，已经直接哭着喊了起来：苏小雅、李思思，你们欺负我可以，但我绝不会允许你们夺走陆池学长送我的围巾。与此同时，天台门打开，陆池走了进来。我知道他听见我刚才说的话了，他看见坐在地上满脸狼狈却又带着几分楚楚可怜的我，眼底闪过怒意：你们在干什么？李思思和苏小雅看见陆池出现都傻眼了，陆池却是已经走到我身边，看着我被打红的脸，他怒意更甚：我不是说过你们不可以欺负人吗？苏小雅先回过神，赶紧解释：不是的学长，我们没打姐姐，是我姐姐打了思思呢，不信你看。她声音柔弱甜美，说着想给陆池看李思思的脸，可没想到李思思刚才被扇了那么大一个巴掌，脸竟然一点红肿都没有。苏小雅惊呆了，我看得好笑，开玩笑，我这手法可是练过的好吗？保证疼得要死，却看不出痕迹。够了。陆池则是没了耐心，过来扶起我离开。离开天台到楼梯口，陆池问我：你要去医务室吗？我轻轻摇头，故作勉强的扬起嘴角：不用了，我都习惯了，自己擦点药就好。我果然看见陆池更不忍心了，你这是何必呢？他低声道：一个围巾而已，你给他们就是了。我听见这话，却是猛地抬起头，把眼睛瞪得大大的。这怎么可以？我脱口而出道：那可是学长你送给我的，我一定要保护好。我话说出口之后，陆池整个人愣住了，不只是陆池，我也愣住了。只不过陆池的愣住是真的，而我的愣住是装的。紧接着，我仿佛才意识到自己说了什么一样，整张脸都红了，根本就不敢再多看眼前的陆池一眼，捂着脸转身跑走了。我一路跑到陆池的视线范围外，才放下了自己捂住脸的手。只见我的脸上哪里有方才的半分娇羞，而只是百无聊赖的打了一个哈欠。话就说到这里了，接下来的剧情就让陆池自己去好好脑补吧，毕竟留白才是绿茶婊最大的武器之一。想到这，我哼着小曲朝着我们家小区走去。可没想到，刚来到小区门口，我就远远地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李思思。她却不是一个人，她的身边还跟着好几个年轻男人，那几个男人一看就不是学校的学生，穿得流里流气的，甚至还纹大花背。李思思那边也看到了我，只见她眼神一亮，立刻对着自己身边的男生开口：哥，这就是苏曼，你今天可一定要帮我好好教训他。我下意识地转身就想跑，可没想到我一转身就刚好看见傅子叶正单肩背着书包吊儿郎当的回来，我原本要跑的脚步立刻顿住了。而与此同时，李思思已经带着那几个男人来到我面前。那几个男人一看到我眼神都亮了，不正经地吹了一声口哨：思思，没想到你嘴里的这个贱人长得倒挺好看。李思思怨恨地看了一眼我的脸，但很快挤出笑容：是啊，这小贱蹄子跟他妈一样，就长了一张狐媚人的脸。哥，放心，现在我都已经把人给你了，你想怎么玩都行。我看向李思思，眼底最后一丝温度也都褪去了。我之前觉得李思思这个人脑子不太好，被苏小雅当作枪使，可今天我才看清楚，这个女人的心真的是恶毒的，只因为那些不痛不痒的恩怨，竟然就要把一个无辜的女孩子害到这个份上。我默不作声地把口袋里的手机打开录音，然后我做出惊慌的样子：你们想要干什么？我们不想干什么。那几个男人笑嘻嘻地开口：就是想让你陪哥哥几个玩一玩。说着他们想来搂我，可这时我身后突然响起傅子叶的声音：你们在干什么？我转过头就看见傅子叶皱着眉头过来。李思思看见傅子叶先是一愣，但他立刻开口道：傅子叶，我这是在帮小雅出气呢，你别管。李思思以为拿苏小雅出来说事，傅子叶就不会多管闲事了，但他估计错了。傅子叶的确是因为苏小雅的缘故讨厌我，但是他却不会眼睁睁看着一群男人欺负一个弱女子。只见他毫不犹豫地将书包一扔，冷冷开口道：别给我提小雅，他会让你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对付人吗？这是我家门口，赶紧让你的人滚出去。李思思的脸色一白，很显然也没想到傅子叶这么冲，而李思思带来的那几个好哥哥脸色立刻难看起来，毫不犹豫地一口啐在地上。哪来的混账小子这么嚣张？说着他们就想要去拽傅子叶的领子，可不想傅子叶动作更快，二话不说直接一拳头挥了上去，双方迅速地打了起来，场面一下子陷入混乱。不得不说，傅子叶这家伙到底是对得起他校霸的称号，还真的挺能打的。他一个人打对方5个人，虽然受了伤，竟也没让对方讨到什么便宜。最后还是街坊看不下去，有人报了警。到警察局之后，我跟警方表示是这些流氓想要欺负我，傅子叶是为了保护我才动手的。因为有录音，警方叫傅子叶的家长过来做了一个笔录，这事也就这么过了。紧接着傅子叶就去了医院，医院里傅子叶的母亲忙着交医药费，只留下我一个人陪着傅子叶。而傅子叶这一边上完了药，抬起头就发现我正呆呆地看着他。傅子叶脸色微微一僵，故作大声道：你看着我做什么？我的脸突然红了，我小心翼翼地看了一眼傅子叶，然后才咬着唇轻声开口：我只是觉得你好像一个英雄呀。
说完这句话之后，我整张脸更是涨得通红，低下头去不敢再看他。可我的余光却清晰地看见傅子叶整个人愣了一下，紧接着他耳根都红了。你胡说八道什么？他骂了一句，立刻起身准备离开诊疗室。可没想到因为走得太急，整个人撞在了门上。他疼得嘶了一声，耳根却是更红了，落荒而逃一般的匆匆离开。我看着傅子叶离开的背影，这才忍不住扑哧地笑出了声。果然我之前猜的没错，傅子叶这家伙看着嚣张，但其实比陆池这个校草还要清纯10000倍呢。第二天我到学校就得知李思思被开除了，毕竟李思思这次做的事实在是太过分了。如果不是傅子叶出现，还不知道事情到底会演化到一个什么地步。这让警察一出手，学校自然也不好不处理，再加上李思思之前记过的次数也很多，这次开除并不奇怪。而我对这个结果却并不满意，因为我知道李思思虽然心思恶毒，但她也只是一个恶毒的棋子，真正的幕后黑手苏小雅还没有付出代价呢。我心中冷笑一声，苏小雅，等着吧，你也别想逃。我之所以在众多绿茶中能够修炼成精，最大的一个优点就是说干就干。当天晚上我就拨通我们本地非常热门的家庭纠纷调解节目的电话。我在电话里凄凄哀哀开口，我的妈妈很早就去世了，我妈妈去世之后，我爸爸带回来一个新的妈妈和妹妹。主持人那边很快意识到了重点，所以你父亲和这个女人是在你母亲去世之前就在一起了吗？我不知道。电话这头的我扮演着小白花，我妹妹的确跟我的年纪差多不大，他们到这个家之后，我就觉得我好像在这个家变成了多余的人。我简单的说清楚了自己的情况，当然一切都似是无意的吐露出来的，加上我楚楚可怜的语气，电话那头的主持人听得义愤填膺，对方立刻决定把我的事做成一期节目。星期天早晨，节目组的人送我一起回家，说要为我们调解。我们浩浩荡荡地来到小区楼下，因为身边扛着摄像机的摄像大哥很快就引起了街坊邻居的关注，大家都纷纷拿着瓜子壳跟在我们后面看戏。主持人小姐姐到我们家门口敲了敲门，谁呀？房门很快打开，苏元强打开门先看到的是我，他根本就没有注意到旁边的摄像头，于是毫不犹豫地破口大骂道：你这个孽障，你不是说不回这个家了吗？怎么还有脸回来？我一副不敢跟他正面冲突的样子，躲到了旁边的主持人小姐姐身后。苏元强这才注意到了我身边的主持人小姐姐，也注意到了她手里的话筒，还有旁边的摄像机。他脸色这才变了，慌乱的赶紧去遮自己的脸。你们干什么？不要拍！谁允许你们拍我了？主持人小姐姐看着苏元强的表情早已满满都是厌恶，但是专业素养还是让他笑着开口道：你好，我们是本地电视台家里长短节目组，我们这次找您是想要问一下您为何把您未成年的女儿赶出家门。苏元强听到这话立刻就火了，我哪里把我女儿给赶出家门？你们不要胡说八道！说着他竟然想去推主持人小姐姐，我立刻惊慌的开口：小心！我挡在了主持人小姐姐面前，苏元强这一推就推到了我身上。其实苏元强这一推并没有太用力，可我还是装作一副被他推得很惨的样子，重重的倒在地上。苏曼同学，主持人姐姐这才慌了，赶紧过来扶起我。我却是忍着疼抬起头，看着她担忧道：姐姐，你没事吧？主持人小姐姐一脸紧张，你怎么还有时间关心我？倒是你没事吧？我没事，我已经习惯了。我低下头去，三分委屈三分害怕的开口，但还是对着主持人姐姐挤出笑容。可是姐姐，你是来帮我的，你绝对不能有事。主持人姐姐看见我这样，眼眶都红了，看苏元强的眼神愈发愤怒。虽然苏元强他们拒绝采访，但主持人他们还是能通过对街坊邻居的采访拼凑出整个事件的大概。再加上我在主持人姐姐面前已经狠狠地刷了一波好感，因此最后节目播出的时候，节目组可以说对我偏心到了极点，完全是在帮我说话。他们清清楚楚地揭露了苏元强当初是怎么背叛我的母亲，又怎么为了一个外面的女人和私生女，把我这个真正的女儿给赶出去。在街坊邻居一番夸张的添油加醋下，我一个小可怜的形象跃然于纸上，加上我卓越的演技，长得不错的面容，这期节目立刻在网上引起了巨大风波，分分钟竟然上热搜，引来上万条评论。所有的评论都一边倒的偏向我这边，骂苏元强不是东西，顺便还骂苏小雅他们母女不要脸、吸血虫之类的。这件事自然也传到了学校里。苏小雅上学的时候，同学们都在议论纷纷。真没想到，苏小雅以前天天说什么是苏曼的母亲破坏了她父母的婚姻，搞了老半天，原来她妈妈才是破坏人家婚姻的那个。就是我算是见识了什么叫做恶人先告状，自己妈妈才是坏蛋，竟然还好意思说苏曼，害得苏曼被李思思欺负得那么惨，也亏是李思思现在被退学了，不然还真不知道苏曼要被整到什么时候呢。虽然说学校里大部分人都看清了苏小雅的真面目，但苏小雅这么多年的绿茶耕耘也不是白耕耘的，还是有不少拜倒在她16群底的无脑直男毫不犹豫地站在她这边。比如说傅子叶，只见他啪的一拍桌子站起来，冷冷地看向班里的众人：小雅她母亲做了什么？又不是她的错，你们在这唧唧歪歪什么？我听到这话没忍住翻了个白眼，说你脑子不好，你脑子里还真装的是水。苏小雅他妈做什么事和她没关系，可她之前在学校里诬陷我这事难道是假的吗？因为有傅子叶校霸的威力在，大家也不敢再多说什么了。而我也不着急，毕竟我还有更大的一出好戏等着苏小雅呢。第二天学校举办优秀学生项目演讲，而苏小雅就是被选中了的优秀学生。轮到她做演讲的时候，掌声稀稀拉拉的，只有几个被她当作备胎的男生在那边鼓掌，鼓得格外起劲。她走上台，将自己的手提电脑连接到投影仪上面，可没想到她刚连接上的刹那，底下大家发出惊呼：这是什么？只见屏幕上放出来的并不是苏小雅的幻灯片，而是她电脑上的微信。这一切是我的杰作。今天苏小雅在上台之前，我特地找了一个同学骗苏小雅说陆池学长找她。
他立刻就乐颠颠的去了，而我趁着他不在的时候，偷偷的登录了他的电脑微信页面。也怪苏小雅自己蠢，手机放在电脑旁边忘了带，手机密码还是我早已经猜到的生日，因此我很快就用他的手机扫描进电脑微信。苏小雅后来发现陆池学长根本没有找自己，急匆匆的回来，都快赶不上演讲了，因此都没检查，就赶紧将自己的手提电脑插到了投影仪上，这才让自己的微信被投影出来。首先引人注目的就是苏小雅微信上的备注名称，只见他左边那一排联系人里面备注清一色的是备胎1号、备胎2号、备胎3号、备胎4号，放眼望去竟然全部都是备胎，只有陆池学长写的是陆池男神，大家全都惊呆了。什么情况？苏小雅竟然把这些人都给备注成备胎。等等，你看见没有？那个备胎1号的头像怎么好像是傅子叶？我也看到了，另外那几个备胎不就是天天跟在他屁股后说他是女神的那几个男的吗？在场的人立刻就认出了傅子叶和苏小雅几个备胎的头像，他们本人当然也是认出来了。我抬起头就看见傅子叶脸色惨白的坐在那，整个人失魂落魄。等一下，这有问题！苏小雅也是吓坏了，赶紧想要关掉投影仪，可来不及了。旁边帮忙处理投影仪的是一个比较精通 IT 设备的男生，而这男生恰巧就是苏小雅微信上的备胎5号。那个男生一把拦住苏小雅，低头就开始检查这些微信上的聊天记录。而此时投影仪依旧连着，因此这些聊天记录全都落进了在场每个人的眼中。只见这些聊天记录里，苏小雅跟每一个男生都是一模一样的套路，你对我来说是最重要的人，现在因为学习原因我不能谈恋爱，但你要相信我心里面是真的有你的，我跟那个人真的没有什么，只是他缠着我而已。一模一样的话用在每个人身上，让每个男生似乎都觉得自己对苏小雅来说是独一无二的存在。苏小雅的绿茶形象彻底暴露，经过聊天记录这一查，苏小雅的形象在学校里彻底毁了。之前一直帮助她的那些男生，包括傅子叶，也不再帮助她了。她成了整个学校人人都可以欺负的对象。简单说来，我这副身子原主所经历的一切，现在都落到了苏小雅身上，这是报应。可很显然，苏小雅不那么想。这天我正去上学的时候，突然听到一声尖叫：“苏曼，你给我站住！”我转过头就看见是苏小雅，她走到我的面前，颤抖的开口：“是你对不对？那天登录了我的电脑，打开我的微信的人是你对不对？”不得不说，苏小雅这个脑子还是比李思思要稍微好一点的。现在四下无人，我也懒得废话，坦率道：“没错，就是我。”而苏小雅气得眼眶都红了：“我要杀了你！”她太愤怒了，愤怒的都忘了去伪装自己绿茶的表象，尖叫着就想来打我的脸。我原本想给她一耳刮子，让她滚远点，可没想到我的余光突然看见了旁边走过来的傅子叶跟陆池，于是我立刻就转变了画风。苏小雅还没有打到我，我就自己先啊了一声倒在了地上。苏小雅一脸懵逼的看着自己的手，很显然她没明白，她怎么还没打到我就自己倒地上了。而此时我已经捂着脸，满脸是泪的看着眼前的苏小雅：“小雅，你为什么要打我？”苏小雅还没来得及张口，旁边就已经响起傅子叶暴躁的声音：“苏小雅，你在做什么？”苏小雅转过头就看见了满脸愤怒的傅子叶，还有旁边神色冰冷的陆池。陆池过来把我扶起来，抬头看着苏小雅，冷冷开口道：“苏小雅，我真没想到你这么恶毒，自己做了这么多见不得人的事，竟然还有脸来打苏曼。我没有打他，是他。”苏小雅想要为自己辩解，而我却已经是红着眼眶低声道：“陆池学长，傅子叶，你们别怪小雅了，小雅她也是心情不好，我相信她一定不是故意的。”我看见苏小雅整个人气得快吐血了，我知道她一定觉得眼前的剧情非常熟悉，以前这剧情就经常上演，只是以前装可怜的是她，现在却反过来了，我成了装可怜的人，她成了万夫所指的对象。苏小雅崩溃地看着我，最后哭出声来：“我恨你！”然后她跑走了。她一走，陆池才低头看向我：“苏曼，你没事吧？”我张嘴刚想说什么，可没想到胳膊上一阵力道传来，我愣住，转头才发现竟然是傅子叶把我拉开了。他冷冷地看着我，一脸嫌弃，连自己都保护不好，真是笨死了。我妈今天晚上做了红烧肉，我们赶紧回去吧。然后他竟然就直接把我拉走了。第二天我到学校，刚到校门口就突然听到一道声音：“苏曼。”我转过头就看到竟然是陆池，我立刻露出甜甜的笑容：“陆池学长，怎么了？”陆池手里拿着一个药膏：“昨天苏小雅打了你，我之前看你的皮肤好像很敏感的样子，所以给你准备了一点药膏。如果不是陆池提起，我都快忘了我自己昨天被苏小雅打了。”我赶紧露出笑容：“我已经没事了，陆池学长，谢谢你。”说着我接过药膏，我以为陆池要离开，可没想到他还是站在原地。我问道：“陆池学长，还有什么事吗？”陆池看了我一眼，似乎犹豫许久才低声道：“你跟傅子叶是什么关系？”我愣了一下，立刻反应过来，看来昨天的话让陆池误会了。我赶紧露出笑容：“没有什么关系啊，就是因为我被家里人欺负，他妈妈刚好是我们居委会的主任，所以就收留了我。”原来是这样。陆池整个人如释重负，我还以为……你还以为什么？我明知故问道。陆池脸微微一红，低声道：“我还以为你们两个在一起了，所以有些难过。”虽然我早知道陆池是这么一个心理，但我没想到他竟然会这么诚实的回答，我不由笑容僵住。我还没来得及反应，就听见陆池鼓足勇气一般开口：“苏曼，我想我喜欢你，所以如果可以的话，我希望你能跟傅子叶保持距离。”我真的是惊呆了，这陆池也太清纯了吧！我就随便撩了这么几下，他竟然就跟我告白了。我整个人懵逼的不知道该怎么回答，就突然感觉到自己被人大力的一把拽开。我转过头就看见竟然又是傅子叶。傅子叶冷冷地看着面前的陆池开口道：“不行，苏曼她是我的。”什么情况？谁是你的了？
我还没来得及反应，就看见傅子叶也看向我。只见他有些傲娇的开口道：“苏曼，我告诉你，我也喜欢你，所以你选吧，我跟陆池，你到底选谁？”无数个问号在我头顶不断的飘荡。什么情况？这个世界的男生都那么容易聊的吗？特别是傅子叶，你之前不是还喜欢苏小雅吗？怎么突然之间就喜欢我了？虽然我们都是绿茶，但咱也不能变这么快，是不是？我在懵逼着，而傅子叶跟陆池两个人却是都直勾勾的看着我，在等着我的回答。我最后只能眼眶一红，低声开口道：“谢谢你们两个的喜欢，但是我因为家庭的缘故，现在实在是没办法相信爱情，所以你们能让我先好好念书吗？”听到我提到自己的家庭经历，这两个人立刻想到了之前被曝光的我的家庭情况，顿时露出了心疼的表情。你放心，我不逼你。陆池低声道：“你可以自己慢慢的选。”旁边的傅子叶也故作高冷开口：“我知道你们这些女孩子就喜欢念书，那以后再说吧。”我感激地看着他俩，可我心里却在想，选什么选？我一个都不选。我这样的绿茶精，还有大好事业等着我好吗？男人只会影响我赚钱的速度。至此全文完，感谢阅读。